有帕金森病，然后又请了那个神经内科的医生，还有杨老师，为了我陪着您跑，为了我的陪着病，您跑了好多，陪着我跑，很挨那么多累，特别认真呐，应该的，应该做的。特别感谢各位护士和手术室的那些大夫们，都很那个细心，技术高超的技术和这个严谨的工作作风，说的我都感动了。最主要是严谨的工作作风。次主任，您的工作作风特别严谨，您的手指是我们表坊的代表，咱们护士啊都很负责任。好，都夸你们了啊！你们也进步很快，提个建议就你们太累了。谢谢，手术，谢谢您那个好好休息，您恢复好，我们就开始。